大家好，我是薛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马上就要大雪了，冬季燥邪耗阴伤津，体内的邪火上升，很多人出现了上火焦躁的现象。每天早上起来，嗓子鼻腔就跟塞了一团棉花一样，又干又堵，嘴唇也开裂，还出现咳嗽的情况。咳嗽的声音比较清脆频繁，像干脆短促的金属音。冬季流感横行，加上空气不流通，呼吸疾病进入高发期，医院也是人满为患。入冬之后，肺先感受到寒冷，表现为气短乏力、胸闷痰黏、口臭、口黏，还有鼻塞、喷嚏、咽喉干燥、干咳的症状，加重了慢性支气管炎和肺气肿、慢阻肺等疾病的发病率。长期如此，不仅仅是肺，甚至会伤到脾胃，使得肾气受损，甚至对心血管、神经以及外周肌力都会产生影响。尤其是这几年特殊时期之后，不少人体检查都说肺部有阴影、微小结节。相对体弱的中老年，养肺是头等大事。尤其是我们女人，肺主皮毛，肺不好会带来皮肤粗糙、起皮，出现色斑、皱纹。还没有到老年人，走在路上就被人叫做奶奶，太扎心了。所以养肺是迫在眉睫。今天就分享一个萝卜汤，可以止咳化痰润肺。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首先准备一根白萝卜。白萝卜的功效，第一，清润排毒。白萝卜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它的高水分含量和丰富的纤维素能够促进肝脏的功能，有助于排除体内的毒素，对于感冒引起的喉咙咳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同时，白萝卜中的营养成分具有一定的清润，对于痰多、咳嗽、不适症状有一定的辅助效果。因此，在日常生活中适量食用白萝卜，有助于保持体内的健康平衡。第二，增强免疫力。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这是一种很好的抗氧化剂，有助于促进免疫系统功能，增强机体的免疫力，并能够刺激白血球的生成，提高身体抵抗病菌和病毒的能力。尤其在流感高发的秋季，适量食用白萝卜和白萝卜羊肉汤，可以有效提高抵抗力，降低感染风险，帮助身体抵御外界的侵害，从而减少生病的发生率。第三，促进新陈代谢。白萝卜含有丰富的矿物质和维生素，尤其是维生素 B 群，有助于帮助身体维持良好的新陈代谢。健康的新陈代谢不仅有助于控制体重，还有助于调节各种能量，减轻疲劳感，使我们的身体活力满满。因此，在气候干燥的秋季里，不妨适量的食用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促进身体健康和辅助作用。第四，抗氧化。白萝卜的抗氧化对我们的皮肤健康具有积极的意义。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等营养物质，这些成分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能够清除体内的自由基。白萝卜洗干净，切成片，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20克山楂。第一，山楂可以健胃消食。山楂是一种具有健胃消食功效的食材，有助于缓解胃肠不适，对于消化不良、食欲不振、胃部胀气都有很好的辅助效果。山楂含有丰富的有机酸、维生素 C 以及丰富的天然纤维素等营养物质，这些成分可以促进胃液分泌，帮助消化。此外，山楂还含有鞣酸和黄酮类化合物等营养成分，这些元素能够帮助收敛肠道，缓解腹泻的不适。第二，促进心血管健康。
随着我们现代生活节奏加快，不少朋友会面临各种困扰，从而引发心血管疾病。而含有丰富的黄酮类化合物能够有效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三酸甘油酯，有利于防止动脉硬化和心血管疾病的发生，对于高血脂、动脉粥样硬化等病症有很好的辅助作用。同时，山楂中的营养成分还有助于扩张血管，增强血管弹性，降低血压，改善心脏功能，从而起到促进心血管健康的作用。第三，促进皮肤健康。山楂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黄酮类、花青素等营养成分，这些物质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能够有效中和体内的自由基，减缓细胞衰老过程，并有效改善皮肤质地，减少皱纹和黑斑的生成，从而起到美容养颜、延缓衰老的效果。此外，山楂还具有一定的抗菌作用，能够帮助增强皮肤抵抗力，保持青春活力。因此，在日常生活中适量用山楂煮水喝，有助于促进皮肤健康，使我们的肌肤看上去更年轻有活力。山楂洗干净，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几片甘草。草第一就是可以润肺止咳，甘草具有润肺止咳的作用。如果是风寒咳嗽，可以将甘草还有杏仁片一起煮水喝。第二，可以解毒。甘草有一定的解毒作用，通常用来解一些中药方剂中的毒性。这些药物可能本身并没有毒性，但是对于体质虚弱、抵抗力比较差的朋友，服用之后就会出现一些不良的反应。这个时候加一些甘草可以缓解药性的作用。第三，可以益气补中，脾胃虚弱的朋友服用甘草具有很好的补益作用，可以将甘草和人参、白术等药材一同使用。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锅里，加入开水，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非常感谢。煮好之后再加入冰糖，冰糖也是可以润肺止咳化痰。把这个冰糖煮至融化，就可以盛入碗里。这几种食材，中老年朋友可以隔三差五就喝上一次，润肺止咳化痰，而且几乎什么体质都可以喝。一句话总结，上到80岁，下到3岁，无论胖和瘦，多吃有益，而且无负担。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